大家好，我是天宇。二月份的最后一天，带一位粉丝来提三阳的小钢侠。粗略的算了一下，整个二月份带15位粉丝提过车了，大伙也很给力。整个二月份从我的橱窗里购买了接近3000件商品，这个成绩在大主播眼里可能只是九牛一毛，但是我觉得我这个成绩令自己挺骄傲的。兄弟，给我说说为啥选这个小钢侠？感觉挺漂亮，主要是外观好看。外观好看，再就是选这个车吧，不大纠结。一开始实际上我去年就开始看摩托车，然后开始看那个，过了几年他们说这个 UVI 和这个 FH，我骑了骑也行，但是呢，感觉很纠结，这个不大纠结了，我觉得。而且一开始看它，而且我什么呢？我一直骑单程车，我前面我就不想要那种很，就是有防冻下或者是冷大，我就想让前面小巧点的。啊，对，确实你用它和 UVI AFR 那不是一个档次的。你前后 ABS， 人家四气门水冷，你这东西不磨，就是确实像你说的，不纠结了，高一个档次。那就是这个确实小巧点，也是一开始我选车的这个初衷。在市区里通勤啊，确实是小巧的车方便，尤其是咱济南，咱机动车可以借用非机动车道，所以说，对吧？你只要躲开那些电动车，你就很爽。我一般想骑车，骑电动车都摔过一次，估计我骑不了很快。那你啥意思啊？哎呦，你找你买个车，你可真是上心，又呵呵还陪着人家上牌去。他几期没上啊？怎么了？把你那个525也送人。那你送我。挂牌那没有车牌价，夏总这儿有车牌价，是他专属的。有吗？他绝对有啊。兄弟，我橱窗里啊，你以后可以多看看。哦。你看没有？我是。啊，谢谢捧场，谢谢捧场。真是这样。我给你买新车，不送老的。摩托老。